这个目标最重要的还是要让大家免于排队。如果我们订购时间在后面的话，那中间这空档期，那仍然可以在药局来购买。 口罩实名制2.0将要上线了，指挥官陈时中当起解说员，目的就是要让大家都买得到口罩。而这一次口罩实名制2.0将在3月12号开始，为期1周，让民众用健保卡或自然人凭证在电脑或手机上认证预购。首波释出1周额度700万片，登记超标会办理抽签，更没有单双号限制。3月19号开始线上缴费，3月26号到4月1号就可到指定超商取货。没有时间排队，就是老人家在排，对，所以我觉得网络会比较好。没有时间排队。这样子的政策，你觉得来说对上班族来说是好的？应该没有什么缺点吧？线上买口罩没时间排队的上班族当然举双手赞成。而第一波试办只会提供成人口罩，定价3片15元，其中物流费用7块钱，民众得自行负担。因为口罩由工厂配送到超商物流中心后，也得需要人力分装，才能运送到超商。今天礼拜2嘛，期待，应该。 会让国人的期待不会落空。拍胸脯挂保证，绝对不会让国人失望。毕竟口罩实名制2.0系统上线后，还是会滚动式修正，要让完整度达到100%。3立新闻大彭周凯台北报道。